撞到警车仲继续冲，个司机唔系以为自己打紧机玩紧 GTA 啊嘛？呢架疯狂 Benz 朝头早喺大角咀违例驾驶，司机未有理会警员指示，反而开车逃走，驶到去葵涌之后再折返去长沙湾，喺蝴蝶谷道附近遇上包抽嘅警方客货车。呢个时候司机高举双手扮投降，点知趁住警员落车嗰阵，司机就加速，先后撞向一架货车同埋警方嘅客货车，两部车嘅车身都损毁。夹 Benz 之后仲继续冲，更加逆线驶入去昌华街。当发现咗之后，急速掉头嗰阵就失控冲上行人路，撞烂一列铁栏之后先停低。这个31岁姓钟的疯狂男司机一共飞驰大约7公里之后先被捕，一个警员在追捕的时候受伤，需要送院呼治。目击成件事经过的货车司机形容过程就好像拍电影咁，系啊，好多啊，四围都系警车啊，铁马咯，铁马追杀啊，铁马追住啊，好似好似拍武侠小说嗰啲警匪片咁。我喺车度梗系惊啦，大佬，我同阿 Sir 哥去睇医生，我头晕晕地啊，咁啊吓，俾吓亲啊！现场消息话，被捕嘅男人早前涉及严重交通事故被停牌。ONTV 东网电视新闻台报道。